31号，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与国防部长劳埃德·奥斯汀出席参议院拨款委员会听证会，就拜登政府此前提出的1060亿美元资金进行听证。这些钱将主要用于对以色列和乌克兰提供军援。据美国媒体报道，就在布林肯发言时，多名反战抗议者愤怒地打断他的讲话，并在会议厅内高呼在加沙停火的口号。听证会现场有大约20名抗议者举起染上红色染料的双手，象征着10月7号巴以新一轮冲突爆发后造成上万平民的死亡。他们强调，美国政府支持以色列使双手沾满鲜血。据法新社报道，一名抗议男子身穿一件 T 恤，上面写着"停止支持种族灭绝"。 Stop supporting the genocide and ethnic cleansing of the people of Gaza. Ceasefire now. Save the children of Gaza. The committee will suspend, and I again ask that those in the audience respect the people in the room and allow us to continue the hearing. The hearing will suspend until the disruption is removed. Ceasefire now. Ceasefire now. Ceasefire now. You have to go. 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进入倒计时，蓝白阵营的整合进入政党协商阶段。中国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国民党2024参选人侯友宜、民众党主席柯文哲10月31号晚进行3人密会，但蓝白双方仍未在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人选推出方式上形成共识，蓝白协商再次卡关。蓝白和10月30号举行首场政党协商后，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与国民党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参选人侯友宜、民众党参选人柯文哲都认为不宜再拖。协商后发布了4点共识，但对于如何共推台湾地区领导人人选的关键议题仍未达成一致。10月31号深夜，3人在台北市一家钢铁金属公司低调会面，谈了约53分钟。朱立伦透露，会谈包括4个重点：一是堆叠善意，2是降低彼此的疑虑，3是提出政党协商的方法，不是比赛的方法。之前提的已经过去了。最后是未来选战会碰到什么问题，怎么面对民进党。柯主席也讲一些公平的方法啊，但是目前因为没有具体的内容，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提出一些怎么样做一个政党协商的方法，不是比赛的方法。民众党方面11月1号表示，蓝白3人会中对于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人选产出的方式尚未凝聚共识。朱立伦希望再碰面，柯文哲则希望朱立伦先提出国民党方案，否则可能也不需要再见面了。岛内媒体注意到柯文哲在受访时带有不满情绪，他表示侯友宜不接受全民调，而民众党不接受开放式初选。我已经提出办法了，全民调啊，很清楚的。我要求就是你一个公平的比赛规则嘛，就这样而已啊。你又不敢比啊，这样要怎么解决？我们都希望大家能够拿出新的方式来面对政党协商，不要再去坚持旧有的方式。谈到蓝白合，朱立伦坦言，这是非常辛苦也非常艰难的挑战。他认为最重要的是换位思考、同理心，最后一定要大局为重，迈向团结胜选。朱立伦对一些人士有情绪化发言表示理解，但他强调，大家一定要往大局、大我的方向做努力。当然要有方案啦，两边都可以想一想嘛，什么样是我们协调的方案？大家要彼此相互换位思考。政党协商已经提到了嘛，就是一定是名字都放在同一张选票上面，这个都已经确认了。岛内舆论注意到31号晚上的蓝白会议在台北市一家钢铁金属公司进行。国民党方面表示，这是因为消息提前泄露，为了不至于干扰会谈，于是紧急协商并变更了地点。由于蓝白合是岛内热门话题，因此新的地点仍被媒体获悉，不少记者赶到现场采访。民众党副秘书长徐府质疑是蓝营放话给媒体，导致密会地点曝光。他还强调，除非国民党提了具体可行的方式，否则不会再与国民党接触。我说，如果今天有这样的一个过程的话，双方一定都会心里面有个芥蒂啦，不管是哪一方放出去的，这个参与的人心里面会有数的。所以今天我看得出来，今天柯文哲情绪又起来了。对啊。那当今天在谈合作、谈整合的时候，最担心就是这种枝枝节节的细节去影响整个整合的进程。我本来对整合就已经不乐观了，可是当今天又有人想要在里面挑拨，或者说让这个事件复杂化。
那对这个整合完全没有帮助。民调显示，台湾60%民众支持下架民进党，但是蓝白整合进展缓慢，也让一些支持者感到焦虑和不满。国民党前民意代表蔡正元提醒，侯友宜、柯文哲已经60多岁了，若错过2024选举这班车，进不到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此生将绝缘。因此，此役只能赢不能输，若输了，选民会将两人推下悬崖，永远爬不起来。他呼吁各方抓紧机会实现蓝白合以及下架民进党。如果两个人分开参选，2个选票差距会拉得非常大，会非常大。台湾地区前民意代表郭正亮也持相似观点，他认为如果蓝白合无法成功，可能会产生选民的惩罚效应。因为你想一想，你如果柯跟侯分开选，看好度赖清德就一面倒，然后赌盘全面都压赖清德赢嘛，那个惩罚效应就会扩大，就柯跟侯就会输得更惨，你懂我的意思？懂。就跟上次蔡英文对韩国瑜嘛，因为很多人就知道韩国瑜不会赢了，那惩罚效应就会出来。台湾联合报分析认为，2024年选举可以说是岛内史上最复杂的一场选举。过去虽有政治意识形态较接近的国民党、亲民党合作，但蓝白合作难度更高，也缺乏依循途径。若谈成，后续如何确保稳扎稳打，并严防不再横生变量，都是难题。国民党也必须做好谈不成的最坏打算。文章称，有舍有得，蓝白双方谈判历经冲突与沟通，能否进入妥协并达成最后共识，谈判桌上的人都有责任。10月31号，2023第6届海峡两岸暨港澳无人机航拍创作大赛颁奖典礼在深圳龙岗举行。来自海峡两岸及港澳地区的无人机航拍创作选手齐聚深圳。国台办新闻发言人朱凤莲、新党前主席郁慕明等也共襄盛举。本届大赛有哪些亮点？获奖选手有怎样的感言？来看报道。这里就是第6届海峡两岸暨港澳无人机航拍创作大赛颁奖典礼的现场。现场还设置了很多的互动环节，比如纸飞机签到、雕刻漫画、拍照打卡，以及无人机模型展示等等，十分热闹。本次大赛以起航为主题，不仅是参赛选手梦想的起航，更是以无人机这一科技影像与艺术融合的形式，为两岸交流以及粤港澳大湾区交流提供了一个更加崭新的平台。海峡两岸关系协会常务副会长龙明标、中央电视台原台长、光明日报社原总编辑、第10届中国文联副主席胡占凡、中国遥感应用协会理事长、国际宇航科学院院士罗格、新党前主席郁慕明、国务院台办新闻发言人朱凤莲、深圳市委常委王强、深圳市台办主任郑重阳等出席颁奖仪式。本届大赛共收到近500件作品，现场共颁发出年度最佳航拍短片、最佳剧情短片、最佳穿越及创作短片、网络人气奖等奖项。大赛还特别设置龙岗县市创作奖龙腾奖及新安盟县市创作专项奖、从新安盟出发最佳高校创作奖等奖项。备受关注的年度最佳短片奖由领艺团队钱永强凭借《西藏》一举夺得。来自台湾的参赛选手严玉祥带来的图片作品《看万物》获得网络人气奖。我作品拍的话是拍的台湾的离岛，叫绿岛，然后我在绿岛的海岸线上就捕捉了它海浪冲刷礁石的瞬间，然后我想把这美好的瞬间传递给海峡两岸的同胞们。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在致辞时用3个期待来总结本次大赛，期待两岸同胞能够深度探寻深圳的魅力，期待大家通过无人机大赛展示真实立体的大陆，增进两岸同胞的了解，促进两岸同胞的合作，期待大家参与和推动两岸的交流与合作。我想呢，透过深圳看中国，也就更能够理解什么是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什么是属于我们中国人的现代化。我认为通过影像、通过图片来沟通两岸，展示好的生活、好的未来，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所以我们希望大家能够融合人物和故事和空间，共同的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深圳卫视注意到，10月25号，朱凤莲在他主持的国台办例行新闻发布会上，向两岸的媒体宣布了第6届海峡两岸及港澳无人机航拍创作大赛颁奖典礼将在深圳举行的消息，进一步放大了本次大赛的影响力。新党前主席郁慕明在接受深圳卫视记者采访时表示，很多台湾年轻人先是通过网络短视频了解大陆的发展，然后再来大陆旅游、求学或者发展事业，融合非常自然。除了无人机大赛，深圳举办的棒球比赛在岛内也有一定
知名度。这是再生台胞、台商、台青文化生活丰富多彩的表现。因为我一直在推动两岸的这个交流嘛，两岸都是同属一个中国，就是本来台湾就是中国的一个省，我是非常明确的见证人。真正因为在第一线嘛，深港澳这些地方，所以跟两岸之间台湾的交流是早先就开始。值得一提的是，此次颁奖典礼的主持人童迪是深圳卫视直播港澳台栏目的新闻主播，也是活动的老朋友。童迪表示，直播港澳台栏目创办10多年来，不仅以关注台湾地区和香港特别行政区的新闻为品牌特色之一，还积极参与两岸以及大湾区交流的各大盛事。可以说，我们直播港澳台栏目是一直深度参与，并且见证了两岸青年的这个广泛的交往、全面的交流以及深度的融合。而且我相信，我们在未来也会一直去参与和见证这一切的发生。当天，参赛选手还到深圳龙岗数创走廊和高聚创新基地进行参访。龙岗区共有低空产业链上下游企业约120余家，大家纷纷感慨，深圳良好的低空产业发展基础，为两岸爱好无人机航拍的朋友提供了很好的硬件条件。